我们主耶稣基督的宝血拯救我们到什么地步？原来我们应该要受到永远的咒诅，永永远远的，我们这有罪的人面对了上帝的公义，公义圣洁，就有罪的不能靠近。那当我们主耶稣基督他来在十字架上无罪的代罪羔羊，担当了我们世人所有的罪，上帝所有的愤怒放在他的身上，你们每一个人犯过的想过的罪全部放在他的身上，到什么地步？到各位注意听啊，到我们神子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的时候，与他为敌的不是撒旦，其实他哪里怕撒旦，与他为敌的就是父上帝了，因为他身上全部带着你跟我的罪了，全部在他的身上，他担当了一切，对不对？但是因他这样做了，你我身上的罪全部被担当，从那时候起，上帝将他的义 the righteousness of God, 对不对？归于我们，不是因为你是公义的，不是因为你是公义，你今天早上又犯罪了，刚刚来的时候可能又论断弟兄姐妹了，有人刚来了，对不对？但是上帝看到你的时候呢，因为你所有的罪在基督的身上，这位代罪羔羊的身上，所以以你为义了。哇，这是整个人类历史，整个永恒宇宙万有最奥妙的事情，也是最难理解的事情啊！为什么？因为我们人性，我们活有罪的人，我们活在地上，我们只能了解的是什么？因果报应，自有应得。你做了什么坏事，什么你想错做错，这你自己要还，这是你的问题。怎么可能你的这个罪全部转到另外一个人身上，可能他为你死代罪，然后你现在就上天堂啊，无罪的。各位，你们了解吗？这个就是所有的宗教不能理解的东西，连你自己的良心也不能理解。你今天早上骂过人的时候，你带着那个内疚，对不对？不能理解。那么这个罪全部在他的身上啊，各位了解吗？所以这个人不能理解的这个救赎救恩，所以当神这样做的时候呢，你们这些有罪的人，你们真的认识这个救恩的人，你们知道我的罪的那个严重，我的罪的那个永恒性，原来要放在地上的，现在他为我担当这一切，我什么都不能做，我只能信了。主啊，我信，我真的信，我也只能信了。各位了解这句话，我只能信，跟我一起讲，我只能信。所以这个叫唯独信心，因信称义，因信称义，没有加上你的行为，没有加上你的虔诚，你的诚恳什么东西。上帝啊，我很诚恳， 我信人也是很真实的信，所以我现在信你也真实，哪里有这个？在上帝的眼中啊，你那颗心也是诡诈的，邪恶的，你们了解吗？这是圣灵所赐的信心啊，圣灵所赐的信心叫一个人知罪的时候，他发现我只能信了，我只能信了。这个信不是一种积极的思想或信，不懂意思，也不是一个真心的信，也不是，因为那些也是误会的。这是圣灵所赐的心情，我再强调。然后是什么信？这个信，注意听哦，这个信呢，是叫一个儿子跟他永远的那位父啊的关系连接起来，产生关系的这个信，各位了解吗？你们不能理解这个奥秘，对不对？哦，就我们来教会啊，啊，就信耶稣，信哦，追去接着祷告，我信了啊，等一下走了不信了啊，遇到苦难不信了，不是那个，那个是人的意志，你人的信，连那个都是污秽的。这信是圣灵所赐的，这信不是人的积极之心，不是你的选择，不是你的真心，那是圣灵所赐的，叫你跟上帝这个永恒的关系，父子的关系结合起来的奥秘。
所以这义本于神，对不对？本于信，以至于信。罗马书一章十七节，对不对？这神的义本于信，以至于信。我只能信，奇妙不奇妙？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所以你们来到主的面前，拿着什么来到他的面前？你们来拿到什么东西？所以这里说什么？就是借着基督所成就的一切。